想看失败案例的你赞助瓜子矿泉水，小伙伴们准备好了吗？本期三傻创业之电商带货季马上就开始了。都说电商的尽头是直播带货，互联网的尽头也是直播带货。直播带货无疑是当下最大的风口，但是一个在互联网上沉浮了8年的资深电商，不仅没有在这个风口飞起来，反而栽了一个大跟头，不到1年30万一分不剩。这样的结果如果放在8年前，保罗死也不会相信。不可能，绝对不可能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发财100个真实创业故事陪你去搞钱的小螳螂，这是我们2个人系列第39个创业故事，长4年我们一起搞钱。从14年做电商开始，保罗从淘宝做到京东，又从京东做到苏宁、多多，只有生意好生意差的区别。15年左右生意好的时候，每天躺着有几百单的生意，碰到618、双11、双12更是有大几千单，是名副其实的躺赚。17年之后，虽然走了下坡路，但生意最差的时候呢，每天有上百单。血本无归这4个字在保罗电商生涯中就是从来没有出现过。2021年，保罗也是踩着直播带货的红利来的。当时的直播带货，说句不好听的，何止是赚钱呐，简直就是抢钱。一姐被罚13个小目标，罗永浩成功实现了《甄嬛传》。如果说这些带货的明星主播们只是马太效应，没有参考意义，那保罗身边的很多搞电商的朋友也因为坐上了直播带货的火箭，1年赚的钱呐，能抵过去4、5年，可就是赤果果的诱惑。保罗看着看着就看出了理想和口水，恰好保罗的2个发小觉得天天搬砖没意思，直接裸辞投奔保罗。他们3个人每个人准备了10万块，其中有一个发小还是把车卖了才凑齐了10万。三傻创业季就正式拉开了序幕。你没有听错，虽然保罗是资深的电商人，但他1年后回想起这段创业经历，还是坚持给他们这个创业组合起名三傻。很傻很天真。当然了，这是失败之后带着后视镜来看的。在创业的时候，他们可没觉得自己傻，反而觉得自己很聪明。他们首先排除了传统电商，而是选择了比较火的抖音电商。只不过就算资深电商人保罗也没有在抖音卖过货，本着不了解就不去做的原则，他们最终决定从苏宁开始做。观众老爷们是不是和我一样问号脸？苏宁他不是被边缘化了吗？为什么选他呢？三傻当时这么做也不是没有道理的。苏宁平台是小，但竞争也小啊。最关键的是，苏宁当时签了很多的明星，只要他们选品选得好，就很有可能让明星帮他们带货，而且是在苏宁易购抖音旗舰店里带货，这不就等于是间接在抖音开店了吗？这还不算，更香的价格，苏宁签下贾乃亮，一场直播的出场费就要200万，如果他们的货品被选中，用3万的坑位费就能让身家几10亿的亮亮替他们打工，这就相当于苏宁平台牵头，由小商家们众筹让明星来带货，换你会不会心动呢？但是他们哪里想得到，诱惑最大的地方往往也是坑最深的地方，这个咱们后面会详细讲。小唐了解到，在苏宁易购之后，这种品牌代理门槛并不高，只要你有品牌的授权书，在平台上交1万块钱的保证金，按平台要求提交相关信息就可以开店。刚好报了一个做品牌管理的朋友，接管了双星的品牌运营，他们只要交1万块钱的品牌保证金，就能拿到品牌授权，还能拿到比较高的佣金，还有什么值得犹豫的呢？三傻们说干就干，没几天呢就把苏宁易购的店支棱起来了，就卖双星的鞋子，然后他们又马不停蹄的租了一套350平米的毛坯别墅，装修加租金1年6万块，花掉本金的1/5租别墅创业，是不是有点不可思议啊？但小张跟保罗再三确认过，别墅听着很贵，但这套本身就是闲置的毛坯别墅，除去简单装修的花了2万块钱，租金1年也就4万，同样面积在写字楼1年只需要10万呢。如果面积更大，当然租厂房更加划算一点，但这套别墅既能住人又能办公，还能当仓库，一举3得。他们仨甚至都佩服自己的智商啊！该三傻开心的是，店铺还没开几天就开始稳定的出单了。虽然他们属于甩手掌柜，利润会低一点，毛利率在50%左右，扣除运费、人工、快递之后的净利润大概只有20%左右，但活少舒服啊！只需要在店铺里上货、卖货、快递、发货全部都是品牌方负责，这不就和躺赚差不多吗？1个月之后，又一个巨大的惊喜砸在了他们的头上，他们似乎看到了无数的钞票在上面飞过来。事情是这样子的，为了迎接母亲节，苏宁易购准备在抖音搞一场大型直播带货活动，带货的明星就是前面提到过的贾乃亮。在活动开始之前，苏宁会给每个平台的所有商家发一张表格，每个商家可以把自己有优势的商品信息提交上去，由平台来选择最终带货的商品。苏宁这个平台虽然不大，但入驻的商户少说有10万家以上，但是幸运女神降临，你挡都挡不住啊！三傻带领的一款老年健步鞋竟然就被选中了，这不相当于中了头彩吗？
三傻兴奋的一晚上都没有睡着。亮亮这个打工人果然没让上位老板失望啊，一场直播就卖掉了2000多双鞋子，去掉坑位费，一场直播就暴赚1万。如果多开几家店被苏宁选中，上直播带货的概率不是更大？赚钱那不就是板上钉钉没跑了？而且他们还发现一个赚钱更多的秘籍，就拿着一炮而红的第一场直播来说吧，如果是自己拿货发货，至少还能多赚5000块。这样一算，只要多来几场直播，一年赚个3000万也不是没有可能啊。之后的几年呢，3位老板满脑子都是怎么赚更多的钱，走路都有点飘。那就是这一飘啊，把他们仨飘到了坑里。他们忘了一句话，凭运气赚的钱也会靠实力亏掉。不得不说，有几个资深的电商合伙人办事效率就是高，靠着保罗8年电商积累的资源，他们很快就拿下了七匹狼、ESQ 以及另一个数码配件的品牌代理，拿了3万块的保证金。3家新店又开了起来，进货也火速安排上了。他们看中一款帆布鞋，在其他平台都卖得很好，49一双的价格呢也很亲民。他们想着这个价格再配上亮亮的直播，不成爆款都难哦。三傻们一口气花10万块进了4000多双货，4000双多吗？不多，只要亮亮发挥的好，可能一场直播就卖光了。但事实证明，他们想得有多美，脸就会打得有多狠。这1000双鞋子到货那一天，三傻们的创业才刚刚满月，钱的魔力究竟有多强大呢？他们用行动力来说话，4000双鞋子把整个别墅的地下室、1楼全部堆满了。他们火速搬到2楼办公，3楼睡觉。那段时间他们像打了鸡血一样，浑身上下都是激情，就等着亮亮给他们卖命了。帆布鞋出场那一天刚好是618的晚上8点，前一天晚上他们仨激动的在那床上就要煎烧饼一样翻来覆去，总睡不着。第二天天还没亮明白呢，他们3个就起床打包，一口气打包了2000双鞋，整个别墅都是胶带撕拉的声音，他们却一点都不觉得累。好不容易按到晚上8点，3颗心脏在亮亮的带货中多了一趟又一趟的过山车，直接坠入最低谷。整场直播他们看好的爆款帆布鞋只卖了300双，10万块的进货费，3万块的坑位费，只卖了300双鞋子，连坑位费的一半都不够。这种透析这样的感觉让他们在6月的大热天都忍不住打起了哆嗦。更让他们心慌的是，30万的创业本金还不到2个月就只剩了3万的现金和3700双没卖出去的鞋子。如果他们就此收手，结果可能还会好一点，毕竟3700双鞋子便宜点卖给其他商家，至少还能回收一点现金呢。但创业最坑的就是你以为，他们以为一场失败并不能说明问题，走在路上呢都有可能被石头绊倒，更何况是创业呢？没错，失败是成功之母，但如果成功他六亲不认呢？只不过这时候的三傻呀仍然对创业抱有很大的希望。他们3复盘这次直播，认为最大的问题就出在坑位费上，它太贵了。他们又换了几个坑位费不是很贵的主播，不求大赚，只求不亏，把所有的库存都消耗掉。但是幸运之神却再也没有光顾过，第一场直播就是他们开店的巅峰，从那之后他们就再也没有赚过钱，每场直播都是倒贴，眼看着账户上仅剩的3万块钱一天一天的变少，他们也急得像热锅上的蚂蚁。但是有时候越急越乱，越看不到问题的本质。就算是2021年7月份网上传出苏宁要破产的谣言，他们也没放在心上。他们认为苏宁官方都出来辟谣了，没有多大事儿呢。他们决定稳扎稳打，虽然之前卖了货有一定的回款，他们也不敢再找大主播，而找一些免费的小主播卖货给他们提成。虽然每天卖的不多，但好在不会亏本嘛，毕竟仓库里还压了几千双鞋子呢。他们就想着把这一批货盘活，手里多一点现金。但是他们哪里料到，就算他们卖完这些货也一样拿不到钱。2021年11月份，苏宁终于撑不下去了，也把三傻带进了终极大坑。以前他们是想过最坏的情况，可能是一单都卖不掉，也有可能是卖了却没有什么利润，但是现实永远比想象更残酷。他们打死点都没有想到，他卖了货也有利润，但他瞄的钱竟然结不到，这玩个锤子。这时候三傻们30万的创业本金已经1分都不剩了，他们只能关了苏宁的4个店，各回各家，各找各妈。如今1年多过去了，三傻在苏宁平台保证金加贷款一共17万，还是1分都没有到账。以后拿到钱的可能性他们都不敢去奢望。3个大聪明的创业之路从2021年4月开始到2021年11月结束，短短7个月纯亏30万。回顾三傻的创业经历，他们有资源，有电商的经验，最大的坑就是选错了平台，把整个店的命运全部都压在了平台的付费流量，也就是坑位费上。就像苏宁这种众筹请明星带货这种模式，运气好的话呢是能够带来一次性的好成交，但就算有了一次性的成交，也很难让别人记住你的店铺，很难有回头客。你花出去
的高昂坑位费也是一次性的，很难沉淀和转化。刘老师曾经说过，公域的流量就像自来水，付费用水价高者得，而私域的流量就像井水，打井很贵，但用水它免费。直播电商平台的兴起压低了普通人创业的门槛，让普通人创业有了更多的可能性。成败的关键就在于如何把平台的公域流量转化成你的私域流量，实现营销闭环。究竟该怎么做呢？小唐根据这半年要交到情况列了一个表格，感兴趣的可以截图保存哦。最后老规矩，我们要搞钱不靠谱指标，尝试给三傻这个项目打分。不靠谱打分如下：总分120分，三傻获得81分。三傻创业记2个发小又重新去找工作搬砖去了。保罗开始转战抖音，从头开始，他没钱再请明星带货，也觉得没有必要，而是以每小时100块的价格请素人主播来带货，虽然不会爆单，但至少不会亏钱。这是创业的迷人之处，不在于总会胜利，而是在失败之后依然生生不息。希望保罗的抖音店越做越好。好了，本期搞钱故事就到这里了。接下来是想听咖啡店、茶餐厅、便利店还是其他什么店呢？在弹幕里给我留言哦。如果创业故事更加精彩，也欢迎跟我们一起分享。我给你一键3连的，谢谢大家，下期见。